你看这里的人一起来，每天起来第一件事是干啥？哎呀，清水，所有的人都在清水啊，下大雪啊，下大雪啊，哎。我们现在穿的这个冰刀，在中国最冷的地方内蒙古自治区的根河市。我们现在在马路上，就是马路上啊，这边身边还停着一些车辆。我们试一下这个冰刀在这个马路上现在能不能滑啊？早上的雪其实是很厚的，但是早上那会儿呢，当地人呢把这个雪都已经清扫过一遍了，所以现在下面雪上面的雪已经很少了，下面全是冰，就是冰。我呢已经很长时间没有滑冰了，南方人啊，很长时间没滑冰了，所以也不知道该怎么样，技术不太好啊，现在，大家看一下，看一下我会不会摔，试试看。哎呀，这个冰棍儿，冰棍儿，大冰棍儿，这个冰棍儿直接扔在外面卖，这样也不怕它化是吧？这袋多少钱？10块钱一袋。一箱500根，刚刚好吃啊！哪里老爹？南方的呀。南方哪儿啊？重庆。重庆啊。这个我拿一袋啊，拿一袋。你这是录像的吗？我拿一袋，我先吃一个看看。现在不知道去漠河啥情况了，有时候不让去的。为什么不让去？不行啊，这封城。你现在正研究事儿，能不去漠河？啊，过得去吗？那你再多待两天吧，等到时候能去再去吧。不知道能不能去。刚才给那个疫情监控打电话，他说你这个绿码就能通过。多少绿码就能通过？但是我又听很多人说去的不让进，就是漠河你外地你可以别进。啊，我就相信了，我漠河没有疫情，谁知道啊？啊，不敢走啊！我这开车都到老难走了。刚刚好吃啊！你到漠河界还有多远？140公里就到漠河，老难走了。全是这个的，我知道。过来看看大磊哥，过来看看吧。你上漠河对我很重要，你要是能走的话，我也走了，我都不敢走。我手机号就刚才你加那个微信号呀？没了吗？没了。你刚才加上，我现在给你加上。你刚才加的这个就是手机号呀？你刚才加的就是手机号。是，哎呀，来，其实是这么回事哈。我今天早上呢路过这里的时候，我看他那儿冰刀大处理，几十块钱一双，我要买一双试试呗。反正我们会在东北这边待一段时间，就买一双可以，到时候可以玩玩，可以到河上面去试试。现在这个时候还不太行，咱们这地方是属于呼伦贝尔市下面的一个县级市，在这个整个呼伦贝尔地区还有另外一个县级市叫做满洲里市，前两天出现了两例疫情，现在整个满洲里现在已经封掉了，火车客车已经全停了。刚才那哥们儿卖雪糕那哥们儿，他一直找我，就是想去了解一下我们前面这个漠河，就进入黑龙江那个地界到底现在让不让进？因为现在这个地方，我们这地方就属于疫区了，难整，我也不知道到底能不能进啊。所以我们现在也开车往前走一走。这个
溜冰呢，今天溜不成了哈。这个第一路面不是很平，第二我技术现在还不太行哈，太长时间没溜了。想当年咱也是这个溜冰场上最靓的仔，现在已经不行了。狗肉面，哇塞，狗肉砂锅。磨粉130公里，电动的。就是这爆胎了，这个对，你到墨尔给我打电话呗，完了我给你个号，完了你让他来接我到那个满归，50号，到满归，到50号，对，到满归50号，就、那个、到这儿吧，就是这个地方是吧？对对对，完了那个什么，我记一下啊，记个号，满归，你说我车坏了，你是移动号吗？我是电信联通，电信联通啊，嗯，有信号你就给他打电话。153 153，对对对，你叫什么？我跟他说你是谁啊？ 你说我姓焦，姓焦的是吧？对对，姓焦。你说车坏了，好，墨盒这条道上，你让他来接我就行。好，要他叫带，要他带什么东西来吗？你车坏的话，不用，车来就行了是吧？这个地方没信号，哎，电话也打不通，得出去，得有信号的时候才能给他打电话。现在的时间仅仅是下午的4:15，大家看一下啊，这太阳已经下山了，马上立马就天黑了，立马就天黑了。我们呢在这儿把车停在路边哈，这为啥呢？因为我们这一路还接了两个任务啊，就刚才有个哥们儿车坏在路上了，开货车的，然后呢这一路都没有信号，他手机没信号，他就拜托我说到这边有信号的地方给他打个电话，叫人过去救他。这边我打个电话，现在天黑了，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叫其他人帮他打电话的。我现在不管怎么样，我们既然答应人家了，现在先帮人家打一个。喂，你好，那个。刚才路上有个哥们儿开大车的，他车坏在路上了，他叫我给他打个电话，让你去救他一下。跟哪头呢？在那个满归出来，满归出来50公里。哦，我明白。他需要啥呀？他没说需要啥，他就说叫你去救他，开车去救他什么的。那个人姓焦，我不知道你认识还是不认识。哦，认识。那他就开一个那个大的货车，他叫你去救他一下。啊，那好嘞。谢谢啊。哎，好的，哎。好嘞。也就是说，那哥们儿到现在为止都还没有，除了我以外，还没有没有人经过，帮他打电话去救他。哇塞，这。真厉害了，所以在这种地方啊，如果车一旦坏了，这个地方真的太恐怖了。那我们除了这个任务呢，还有一个任务，就是我们今天在满归镇的时候，还有一个朋友是卖这个卖雪糕的，卖冰淇淋的。那他呢，他说他也打算往这边走，但他不知道现在能不能从这个那边从满归能过到黑龙江这边，特意叮嘱我好几次，一定要告诉他一声。我们到了那边的时候，无论过来还是没过来，
都要给他发个信息。那我现在给他发个信息啊。哎，你好，哥们儿，那个我们呢现在过到漠河了，这边可以正常过，就是根河跟黑龙江这边交界的地方有一个检查站，他那边让你登记一下信息啊，会问你有没有去这个满洲里啊。你如果没去满洲里的话，应该是可以正常过的。如果你去了满洲里的话，那你估计过不了哈。啊，我们就把这个路上接的两个任务把它搞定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也终于走到有信号的地方了，应该是快到这个漠河市了。我们看一下还有多远啊？哎，现在已经到了。我们离漠河市区现在应该还有，我看一下啊，我们现在就在市边上了，难怪有信号了。还有十一公里的时候才有信号，差不多有100公里都是没有信号的。而且这一路吧，这个全冰天雪地的。雪非常厚，但是我发现这个黑龙江这边还挺好的，路况会比根河那边好，这也奇怪了哈。这个按理说自治区它的这个财政更好更自由啊，咋这个黑龙江的路况还比根河那边好一些，比内蒙那边还好一些呢。而且啊，这个黑龙江这边还有这个铲雪车这一路来推雪，那根河那边就啥都没有，路况又差，然后又没有人推雪，整个根河那边开得非常慢啊。到了黑龙江境内呢，我们开得快一点啊。今天是我们进入黑龙江的第一天，沿途接了两个任务，那马上到漠河市区了。那我们今天晚上呢，就应该是住在漠河市区了。现在继续往前面走。哎，那个哥们儿给我们回微信了，我看一下啊。好的，哎呀。十分感谢啊，谢谢的兄弟。啊，客气了哈。看你这个旅行啊，也是感觉很好。这个以后的话，我也很有可能也这么干啊。好了，那我们就继续往前走到漠河市区。咱们也是有缘分啊，能加个微信，然后咱以后常联系什么的啊。比如说我这时候我要是旅游了，或者说旅行了，也可以问问你什么的，有不明白的啊。然后你有什么事儿啥的，你也可以问问我。东北这一块，我是东北的啊。好的。这哥们呢是东北的，他说他们家是佳木斯的啊。现在天已经接近就全黑了，现在时间还不到4:30，已经全黑了。市区就是好呀，市区很多城市啊，都是把这种公职人员全部都给弄到路上来铲雪。这就安全了，这就没雪了，看这还可以哟，灯光也还行喽。